韩国被日本殖民，韩国恨日本恨到现在。我们被日本殖民，我们爱死日本啊！はっきりと尖閣列島は日本のものであると、台湾のものではありません。台湾和日本是生命共同体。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日本有事也是台湾有事，台日唇亡齿寒。全球紧张核污水，谢长廷他说微量放射性元素居然对身体有益。为什么说我没有抗议就是媚日啊？不要捅出荒谬出来。我们台日的情谊真的是非常的深厚。日台交流协会的台北事务所代表沼田干夫即将要离任了。吴钊燮在日前颁赠奖章，上头是写着“我最敬爱的大哥哥”。日本的水果很有特色，像我就喜欢吃日本的苹果啦、梨啦、葡萄啦、哈密瓜啦，通通是很美味。这里面一定有人也许是自愿，有人也许是强迫，因为只有这么多人。你真是丢中国人的脸！砸131亿洋股，日本在台疯狂培植媚日势力，绿蛙甘当二鬼子。最近有个数啊，听得我这脑瓜子嗡嗡的。131亿日元，那是多少钱？这换成人民币啊，那也得是个天文数字。哎，你要说这个钱吧，这日本人是拿来给这个台湾修路架桥，哎，哪怕是扶贫，咱都得竖个大拇指，说声仗义。但是这个钱呢，它是裹着糖衣的砒霜，它是带着血腥味的诱饵。日本外务省，也就是他们的外交部啊，大笔一挥，批了这么一大坨钱，干嘛呢？这官方好听的话叫推进日台关系。我呸，说的比唱的好听啊！咱把这层皮扒下来，里面呢就是烂肉。这个钱啊，就是拿来在台湾公然养蛊的。那什么叫养蛊呢？就是把这个毒虫放在罐子里互相咬。日本啊，这就是要把台湾变成一个培养媚日分子、分裂势力的大温室。咱们今天啊，就把这个事儿掰开揉碎了说说啊，看看这日本人这131亿，他到底想买谁的命，想断谁的根儿？这大伙儿还记不记得？那前阵子这个网上疯传一个数据，说76%的台湾民众最爱日本。哎，当时我一看这个数据啊，大吃一惊啊！我就琢磨，这台湾人就算再怎么着，那也是吃中餐、写汉字长大的，这骨子里流的是中华血脉，怎么可能3/4的人都认贼作父呢？那后来我一查呢，这出处在哪儿？就在一个叫日本台湾交流协会的地方。这个机构啊，听名头啊挺像回事的，像个民间组织，没事呢搞搞茶道、插花什么的。各位，您可千万别被骗了，这就是挂羊头卖狗肉的间谍窝，是披着办事处外衣的政治渗透工具。他在日本政府那儿啊，就是个正儿八经的操盘手。咱们看看他们那个2025年事业计划书，那个上面啊，白纸黑字写的是明明白白，核心任务就一条，给台湾人洗脑。怎么洗呢？批量生产，亲日傀儡。哎，这就好比什么呢？好比有人啊，在你家门口开了个免费的学堂，天天给你家孩子发糖吃，教的却是怎么恨你这个亲爹，怎么认那个发糖的人当干爹。这131亿日元，相当一部分就是这个协会的活动经费。他们搞那个所谓的民意调查啊，那就是自产自销，问卷设计的全是坑啊！这就好比问你啊，哎，你是喜欢吃屎味的巧克力呢，还是喜欢吃巧克力味的屎？这最后得出的结论是你喜欢巧克力。哎，他们就用这种假数据啊，在这个国际上造势啊，在这个岛内带节奏，让这个台湾的老百姓觉得，哎呀，原来大家都喜欢日本呀，那我也得喜欢。这就是典型的3人成虎，恶心至极啊！那接下来这招呢更阴损啊，叫学界交流。这日本人精啊，他们知道要搞坏一个地方，得先搞坏这个地方的脑子。这脑子是谁呢？是学者，是专家，是大学生。哎，你看这个协会搞的那些讲座、研讨会哦，那是管吃管住管机票啊，把台湾那帮所谓的精英请过去，好吃好喝的供着。但是那课堂的内容全是私货，3/4的课程不聊经济，不聊文化，专门聊钓鱼岛问题，聊地缘政治。他们在这个课上整天鼓噪什么？大陆海洋战略威胁地区安全，中国太霸道了。那这一套唠嗑下来啊，这目的就一个，给这个台湾学者灌毒汤。他们逼着这帮拿了钱吃了饭的学者站队，跟着喊出那句最混蛋的话：台湾有事儿就是日本有事儿。这句话是谁发明的？安倍晋三那个老家伙。那现在日本人啊，就是要把这句鬼话变成台湾学界的共识，要把媚日和台独这两个毒瘤啊，死死的绑在一根绳上。
我就想问问那些台湾的教授学者啊，哎，你们读了那么多年的书，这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吗？这钓鱼岛是谁的？那自古以来就是咱们中国的呀。这日本人请你吃2顿刺身，你就连祖宗留下的地都不要了呀？那这种人啊，要是搁到抗战那会儿，那就是给皇军带路的翻译官，是要被戳脊梁骨的呀。如果说洗脑年轻人是软刀子，那接下来这个事儿呢，就是明目张胆的扇耳光了。这日本人除了培养新的啊，还不忘奖励旧的呀。给谁发奖呢？给那些老牌的卖国贼发荣誉勋章。我就点名骂一个人，谢长廷。这老小子啊，以前呢是台当局驻日的代表。这人干了啥？他主张两岸互不隶属，他反对在台湾立慰安妇铜像。那可是咱们受苦受难的老祖母呀，他居然帮着日本人说话，说不用力。这更不要脸的是啊，他说日本有权管辖钓鱼岛，就这么个软骨头二鬼子啊，居然被那个日本台湾交流协会授予了旭日大寿章，这哪是勋章啊？这在咱们眼里啊，就是汉奸正。这日本人的逻辑很清楚啊，只要你敢卖国，只要你敢背叛祖宗，我就给你发糖，给你戴大红花。这就是在给台湾其他人打样啊！看，当狗当得好，皇军有赏。更刷新我三观下线的是他们还撑腰搞了个什么巴士海峡战没者慰灵记，这名字听着挺绕口啊，我给您翻译翻译，就是一群人啊，每年组织这个日军的后代，还有那些当年当了伪军的台湾人后代啊，跑到这个巴士海峡，那可是咱们被侵略的土地啊，去祭奠当年的侵略者。兄弟们，咱们想一想啊，当年日本人殖民台湾了50年，杀了多少人，抢了多少粮啊，那是血海深仇啊！哎，现在倒好，这帮不孝子孙居然在被害者的土地上给杀人犯磕头烧香。这就好比是啊，你爷爷被这个强盗杀了，那你现在呢认这个强盗的儿子当爹，还给这个强盗立碑，这已经不是政治问题了，这是伦理问题，这是还是不是人的问题。咱们回过头来再说说那131亿啊，日本人算盘打得精啊，早在2022年啊，日本外务省就专门列了个项，叫推进日台关系预算。那这钱呢是一年比一年多，现在是干到了131亿。可是啊，这个里面呢有个巨大的讽刺，这个日本政府啊，在这个政治上砸钱是毫不手软，但是在经济上呢，日本对台湾的正常商业投资啊，却是年年缩水。甚至啊，这个日本政府啊，私下里给在台湾的日本企业发警告，说什么呢？你们在台湾做生意啊，都悠着点儿，真要是台湾有事儿，真要是打起来了，你们自求多福，别指望日本政府来救你们。嗨，你听听，这就是日本人的嘴脸啊！这嘴上是喊着兄弟情深啊，实际上呢，把你当炮灰。他们拿钱收买政客，搞乱社会，但真的涉及到身家性命的时候，那跑得比谁都快啊！而咱们那位台当局呢，哎呦喂，那这是窝囊到了极点啊，蠢到了家。人家都骑到你脖子上拉屎了，明目张胆的干涉内政，培植分裂势力啊！台当局那帮人啊，不仅不反抗，还乐呵呵在那儿喊大哥哥真好。这被人卖了还帮着数钱，说的就是这帮货色。那些被喂饱的灭日分子眼里哪还有什么国家民族啊？哪还记得先辈被日本人欺压的血泪啊？他们眼里啊，只有那点蝇头小利，只有日本人施舍的那点狗粮。这种人啊，将来要是真有清算那一天啊，那是跑不了的。历史的耻辱柱上早就给他们留好了位置。最后呢，咱们得给这个事儿定个调。这日本人砸下这131亿日元，能不能换来日台友好？我告诉你啊，门都没有。他只能炮制出一堆虚假的民意，一堆见不得光的垃圾。日本人的野心呢，路人皆知。他们不是真爱台湾，他们是怕中国强大。他们想借台湾问题像手里面攥着风筝线一样牵制咱们大陆的发展，想实现他们那个永远做不成的地缘政治美梦。而那些跟着起哄的台独分子啊，以为抱上了大腿，以为是有了靠山，其实呢，不过是想借着外部势力谋个毒，过2天皇帝瘾。但是我把话撂到这儿啊，这就是竹篮打水一场空。日本要是真敢武力介入台海局势啊，要是真敢把那只脏手伸进来啊，必将遭到迎头痛击。哪怕他砸再多的钱，买再多的狗啊，在绝对的实力和钢铁般的意志面前啊，都是渣渣。这个警告啊，既是给日本政府听的，更是给那些数典忘祖、认贼作父的媚日台独分子听的。敢分裂国家，敢引狼入室啊，别做梦了！等待你们的只有身败名裂，只有自取灭亡。那131亿日元啊，最后也就是给自己买的一张通往地狱的单程票。
好啦，今天咱们就聊到这儿啦，我是小兰，我们下期再见。